今日太子称病，并未上朝，想来是已经去了江南。果然不出我的所料。侯爷，那我们无妨，我已安排好一切，且由他去。我倒要看看，他能在江南掀起什么风浪。简宋，你们多的马能不能借我一匹啊？没有，不能。睁眼说瞎话，那不是有吗？哎，你这人，前2天咱们2个还一起喝酒比武呢，怎么翻脸就不认人了？比武是比武，两回事儿。走。操！他们应该行进至此处了。这一路上，任安乐与韩野朝夕相处。大人在担心什么？哦，这任安乐总得独自做点事儿，总有韩野看着，怕是不方便。大人不必担忧。属下暗地里在太子府留了份路线图，现下太子那位得力助手温硕应该快要追过去了。这件事你做得不错。忠义侯府那边，你再派人给我盯紧些，有任何消息随时告诉我。是。苑琪，你没事吧？文硕，你怎么来了？我……他都跟了我们大半路了，你才发现啊？让他跟上车吧，不然被野狼叼走了可如何是好？安乐姐，你是怎么知道我一直跟着的？你们是故意让马受伤的。任安乐，想让我停车等温硕，手段也不必过激。还有你，回去。我不想回去，我也想去江南。太子殿下，你就带上他吧，说不定我这个便宜弟弟还能派上大用场了。是啊。怎么下雨了？殿下，你就带上我吧，我都没带伞。上车吧。殿下，您别生气了。温硕啊，你不如跟殿下说说最近功课做得怎么样？哦，安乐姐，我这人有个优点，就是过目不忘。那些经学典籍啊，我只要看一眼，就都能记住。殿下，你可听见了？殿下，殿下，睡着了。还是安乐姐对殿下好。殿下这几日诸事缠身，几乎都没怎么睡过觉。
殿下还是需要你啊。我？自然是需要你的。其实殿下早就累了，早就应该睡上一觉。可是这儿只有我跟殿下2人，他怎敢睡呀？再加上那2个……也对。哦，安乐姐，这是骆大人让我交给你们的江南舆图。你的任务完成了，等雨停了便下去吧。你，原来我也被你利用了。切！子源，太子殿下果然跟安乐不一样，都睡着觉呢，心里还想着别人。安乐就不同了，眼前人便是心上人。我眼前只有江南水在一时。快到慕天府了，你我2人一会儿先变装出行，小心别被钟离文盯上了。太子殿下想跟我私奔就直说呀，何必如此弯弯绕绕的？算算时间，太子应该到慕天府了，只是这赈灾银两还在路上，怕是要再等些时日。赵佛，在。着朕的旨意下去，再多增派几队禁卫军过去，以免出什么娄子。是。哼。大人，太子殿下就要到了。侯爷早就吩咐下来了。你我照办就是。依侯爷所推断，太子殿下此次来江南定会秘而不宣。既然太子殿下想要微服出巡，那我们慕天府就得好好准备准备，别让什么脏东西污了太子殿下的眼。公子，你看那边。谁有枪拿？哎，看一看。真好看。哎，姑娘，你还没给银子呢。找我家公子要，他有钱。不用找了，谢谢谢谢。姑娘，有什么喜欢的可以随意挑选。京城可比这里繁华多了，怎么不见你有这般兴致？大理寺的公务那么繁忙，哪有时间逛街啊？我在京城殚精竭虑，可都是为了公子啊！你要好好报答我才是。好好报答你，如何呀？有点歪了。哎，好了，嘿嘿。
两位，你们到底买不买啊？这么温柔的脸，可不能给这些鬼脸丑面具给遮了去。你说这江南市井如此繁华，一点都不像受了灾的样子。肯定有人在隐瞒灾情。糖葫芦，糖葫芦！哎呦，公子，你一串我一串。嗯。给，谢谢公子。不用找了。谢谢公子。我明白了，公子不肯买2串，是因为江南水灾物资短缺，所以公子想跟我吃1串。这么珍贵的食物，为何那么容易就能买到啊？我们去米铺看看吧。好呛。两位客人，要买点米啊？对，老板。来1担糙米。1担？嘿，这位客人，你买的可有点少啊。1担还少啊？都够我们夫妻俩吃小半年的了。两位是外地来的吧？嘿，其实你们有所不知，我们这间店平日里只供应大户人家，像闲散的买卖，咱们不想卖，这客人也舍不得买呀。你是嫌自家粮太多呀？对了，就是粮食多。老板，尽管报价便是。2两银子1担。是20两银子1担。20两，这么贵啊？算了，我们去别处看看。走。呸！穷鬼，过几天就饿死你们。江南遭遇了天灾，收成欠佳，可这里的商人却有大量余粮，这显然不正常。殿下知道还有更不正常的吗？这些米中都夹带了许多灰尘，都是陈米，这应该都是官藏中的粮食，因为丰年收灾年赈，才容易积压成这样。走，回去商量商量。哎，去哪儿啊？这不那么长的街还没逛完呢。眼下还有什么可逛的？既然殿下已经见到了江南的盛况，是否也应该去看一下另外一面了？是。那些灾民，想必都被驱逐到城外了。哎，冉安乐，你带我来这里做什么？干嘛？我帮你打扮打扮呀。我们这事要装难民有点勉强吧？来。哎，我自己来便是。哎呀，你这矜持劲儿的拖到什么时候？来。哎。来，拿好了。哎，你又要做什么？脸上也涂点吗？好吗？老板。没有，走。老板。站住！你们俩干什么呢？两位官老爷，我们实在是恶意。知府大人明明下了戒令，你们这帮贱民怎敢滞留城中？官大爷，赏点饭吧。走，把他们带到老地方去。走。快点，别磨蹭。下一个。就这么多。下一个。别磨蹭。快点！别推啊！狗仗人势的东西！算了。慢点，后面。
边疆硝烟战起时，他们将自己的儿子还有丈夫都送出去。等到大旱来临之际，又是他们亲自挖渠灌水。没想到眼下没了。殿下，你没看见的东西多了，人命如草芥，百姓如猪狗。是我的错。这可不是你的错，是那些狗官的错。他们只手遮天，中饱私囊，害得百姓受苦。然乐，你要谨言慎行。你给我把这些话吞肚子里去。我可当你是知己，所以才如此口无遮拦。此情此景，令人无心细谑。来了。小子，下雨了，准备撤了，把周米都收起来。回去吧。别淋坏了。早都淋着了，你看你脸上的泥都没了。快走，小心暴露。然乐，啊，安抚百姓和查木天府，我想先办好前者。可是没有物资的话，很难办得到啊。有，你行上人的米。原来殿下是想学我以前打家劫舍的行当，还是得取乎正道才行。既然有万事顺意的仁安乐在，殿下一定如意。大人，大人，今日风起雨骤，这药能驱减风寒之气。蜜饯，对了，大人，冷北的来历，千月阁调查了，并无不妥。他家住在大晋与北秦的边界，因战事家破人亡，5年前被安宁公主所救，后来就被公主收为侍卫了。安宁公主待他特别，许是因为他是在青南山下救的他。属下就是在青南山遇见了将军。当时我一人对战数十北秦兵，几乎穷途末路。是啊，看到你以一己之力将敌寇斩落7、8，我就在想，你可为我大晋所用。多谢将军救命之恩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冷北。你跟着我做什么？追随将军。我西北二郎千万，你有什么资格？将军小心！若非将军相救，属下早已命丧黄泉。我救你一命，你也救我一命，大家互相扯平。将军救我是仗义无私，我救将军
则是为了报恩。追随将军5年来，将军指导属下，比对其他人细心。冷北的这条命，是将军给的，也只愿为将军肝脑涂地。你心里明白就好，好好为大晋效力。属下定会谨记在心。属下告退。就像你，不过是在赎罪。青南山8万帝家军惨死，我无力回天。如今在青南山多救一人，便能多赎一份。大人此前提过青城中找不到的长丝花，琳琅找到了种子。多谢你，琳琅。帮我种到阳光最好的地方。好。既然已经到了慕天府，好戏就要开场了。谁？太子殿下。然乐，你这么晚来找我，不是为了商议赈灾之事吧？太子殿下先帮我擦干，我再告诉你为何。我没擦过。其实我是来帮太子殿下迎客的。简颂已经去了。哦，这么巧，苑书也已经去了。简颂功夫不赖嘛。你家苑书也不差。太子殿下不用在旁边保护我，靠近我便好。好招！殿下这招也不错。等等，留活口！是属下疏忽。我还没看到呢，怎么就倒了？是服毒自尽。殿下，你没事吧？他们有没有伤到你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殿下，刚才在后院被制服的几名刺客都服毒自尽了。这些人此前就未曾使出杀招，眼下更是宁愿服毒自尽，也不留一丝痕迹。殿下，这会不会是……此件事了，回去温书吧。怎么了这是？既然殿下无事，温公子还是送我回去吧。哦，走吧。所以太子殿下是何时知道他们会来的？我们暗中查看了灾民的状况，回城路上却畅通无阻的时候。
所以这场刺杀应是钟义侯和钟礼文联手所为。所以刺杀的地点选在了这个客栈，还闹出这么大的动静。而且这些刺客他们的功夫如此的高深，却只对着太子殿下的扇子打。哎呦，真是可惜了这么一把好看的玉扇子。可见他们的目的不是刺杀，而是警告。说的也是，我们这次下江南才是陛下眼中最为紧要的事情。如果我跟太子殿下就这样死在了这个慕天府，到时候自己惹得一身骚，不是？这只是其中的一种可能。还有第二种。这个钟义侯为人不择手段，我们若是死在此处，他大可以嫁祸给钟礼文。那太子殿下觉得，许是这个刺客放我们一马，也说不定。我们已经尽力隐藏了行踪，但还是被追踪到了客栈，可见我们当中有人是内鬼。侯爷，您莫不是真的派了刺客？这可是引火烧身之举啊！太子在暗处，钟礼文在明处，也实在不好办事。所以你就使了这招，逼太子现身。这次的刺杀，早就做好了失败的准备。现在太子势必是毫发无损，又能奈我何？毕竟，刺杀之后的明局，才是给韩烨和任安乐这对家人的大礼。与其被他们步步紧逼，倒不如反将一军。所以我就说我跟太子殿下还是非常有默契的。这些人搞出那么大的动静，无非就是想要告诫我和太子殿下别在暗地里搞事情。我们就主动现身，各亮名牌。好。这样做不妥吧？这赈灾营还要5日之后才到，若是灾民们知道了殿下来了，却无所作为，那岂不是要闹得更乱？哎呀，我们这次下江南还真缺少银子和粮食嘛。文书，通知下去，让大家都换回衣饰，摆下太子仪仗。我要让慕天府的所有官员在1夜之内都知道太子御临之事。是。臣惶恐，未知太子殿下御临慕天府，臣接驾来迟了。哪里，钟大人乃一方父母官，公务繁重，是我未及时告知。这位莫非是？这位是大理寺卿任安乐大人，此次与我同为钦差。任大人。这客栈简陋，下官已为太子殿下还有任大人准备好了一处别院。不必了，慕天府水灾严重，不必为我耗费财力。更何况，钟大人穿着如此朴素，可见平日清贫惯了。多谢太子殿下体谅。就好比这次天灾，慕天府已经打开了粮仓，把所有的粮食都震了出去。粮仓空虚，万幸的是，太子殿下和任大人及时赶到，这才解了15郡县的燃眉之急呀。官仓果真空了？若太子殿下不信，下官可以打开粮仓，让太子殿下一观究竟。钟大人言重了，我自然是信大人的。若如大人所言，那份万人血书为何会传到京城啊？这任大人就有所不知了。江南离京城路途遥远，那边的难民刚至，这边慕天府就已经把他们安抚的差不多了。那这么说来，这赈灾银是不是就不用发了？那倒也不是。这
治水救灾还得从长考量。慕天府现在商家手里还有些余粮，所以下官准备明日率乡绅在望江楼设宴，还请太子殿下还有任大人一同前往，共商此事。去！哎，这个望江楼的酒席啊，看来咱们是吃不起了。你如今倚仗着我这个当朝太子，哎，天底下哪还有你吃不起的饭菜啊？哼。哈哈，我这一介乡野女子，明日还要请太子殿下多多照顾我才是啊。钟离文在江南一带颇有势力，他还是钟义侯的内弟。明日啊，你可要多多收敛些。此次下江南诸多事宜，还得靠他多多帮助。你又想做什么？哎，太子殿下累了一天了，我自然是要为太子殿下宽衣解带才是。没想到你平日蛮横无理，私底下竟有如此温柔体贴的一面。那是自然，真是让人刮目相看。如果不是安乐如此贴心的话，太子殿下如何会忘了等了10年的弟子缘，移情于安乐呢？是啊，10年惦念，如今皆成过往。太子殿下这说的是真的吗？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注意点分寸，然乐。哎呀，我怎么就这么不喜欢这个钟离文派来的人啊？来的不是时候，走的也不是时候。本来还想着太子殿下有了安乐的贴心服侍，定然会跟安乐坦诚相对的。安乐，你真是越来越荒唐了。就算是我荒唐，你也配合我唱了双簧呀，太子殿下。大人回来了。他们可好对付？太子殿下倒是挺好说话的，不过这个任安乐确实是个硬茬。不过我就不相信这世上还有不收礼的官儿。山珍海味他不吃，难不成他还想吃灾民的口水？既然太子殿下想体体面面的捞个政绩，那我们就把这件事给他办得漂漂亮亮的，这也算是大功一件。可是侯爷那边，我自有交代。两手准备，我们先设个局，以表诚意。如若不然，我们看一出戏，看看太子殿下来了江南是怎么引起的灾民暴动的。赈灾粮目极困难，这钟离文设宴，是想拿我手上的赈灾银，去买那些富商手上的余粮。但是这些余粮本来就是官仓的，到头来，这些银子还是会落到他们的手中。哎呀，他真是好一个暗度陈仓啊！你说钟大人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啊！古云年视你为眼中钉，钟离文势必会在宴会上摆你一道。但我看太子殿下如此镇定自若的样子，想必心中是已经有了打算了。任安乐，你果然是我的好知己。知己，呼之即来，挥之则去的好知己。没事儿，我任安乐脸皮厚，只要太子殿下说是知己，那就是知己。不过，如果安乐有什么需要的话，太子殿下可否答应？
然哦，是这样的，我的请求呢是希望太子殿下可以叫我一声美人。美人，好，就这个位分了。太子殿下可是答应我了。好茶。尺则直刺1寸，解寒镇咳。柄锋斜刺1寸，行气活血。此法是琳琅向京中名医求得。大人若能3日行针1次，身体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大人施针已毕。我这先天不足之症，怕是难靠人为。这么娇弱的长丝花，宜赖京城尚能存活。大人，你怎么会有事？大人，长丝花发芽了。这长丝花生于境南，生性畏寒。我多次栽种，都未能让它发芽。琳琅，还是你心灵手巧。大人，安宁公主又来了，就在楼下包厢喝酒。跳得好，长得还不错，挺水灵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奴家婉意。婉意，好名字。你也不错，叫什么呀？奴家芷罗。属下冷北，您喝的太多了。谁让你靠本将军这么近？都下去吧。将军，骆大人，琳琅的曲千金难得，骆大人可真是有耳福啊！只是梅花烙，将军还记得此曲？自然记得。幼时紫苑与我一起学琴，可他却偏爱舞刀弄枪，学了数月也不成调，最后还是在太子哥哥日夜督促下，才学会了此曲。我听说，这岱山上一年四季不成鲜花，唯到秋夏的时候，才闻得几声鸟叫。像那样一个一年四季没有一线生机的地方，他一个人孤苦伶仃在上面过了10年。
我们一别10年，其实我也挺想他的。他马上要回京了。你难道不想看看他10年后是何等模样吗？